左边没有草，你看右边全是草啊！换作是你们钓哪边？很明显，我选择了种草区，草洞都已经掏好了。上一次用玉米打窝钓的全都是鲤鱼啊，今天用这个9米打窝，看看能不能碰到鲫鱼啊！30分钟没到，已经开始有泡了，可以下竿试一下。今天用立漂圈折的天青烟鱼，虽然是夜光漂，但是灵敏度可以媲美白天漂。整个漂身采用了全釉密封涂层，防水性更好。哎，黑漂了，来口好快呀！此前巨昂，开竿鱼夏天都是这个呀，到哪边都一样。我到海边钓也都是这个。这有3两了吧？值5块钱了，还是太闷了，光冒泡不吃，逗一下，顶漂了。这个应该不是昂刺鱼，昂刺鱼不会顶漂，这力气好大，该不会是鲫鱼吧？把它拉出水看一下，好像是鲫鱼，我看到了，哇，真的是鲫鱼啊！这应该是我整个夏天钓的第1条大鲫鱼。稳一点，稳一点啊！这什么呀？我有2个月没钓到鲫鱼了，别说这么大鲫鱼了。今天运气真不错啊！给它搞个增氧器。哪个草洞有泡，我就钓哪个草洞。不停的冒泡。就是不开口，我挺纳闷的，有泡为什么会不开口？一动不动，漂跟定海神针一样，1个小时了，可能这会鱼已经起伏了。我换了2个粗蚯蚓，看看有没有效果。好像解口解住了，什么鱼啊？胖皮，这鱼也太难钓了，3个小时钓了3条鱼，但是是3个品种。这个大河里面惊喜就是多啊！黑漂，我没想到是这个，刚刚那个泡我以为是鲤鱼进窝了呢。今天钓的都是正经鱼啊，没有出现鲤鱼闹窝。怪不得没有口，你看这鱼都在水面上，这是扁鱼，好多啊，有一群。这有一条大的，你看，好多鱼啊，都浮在水面上，河中间时不时的还有鱼在往上跳啊，就是不吃钩。这边的资源现在就这样啊，5个小时我就钓了5条鱼，平均1个小时钓1条，还不如去我们盐城那个海边的。那边走水特别快，相对而言鱼不容易起伏。下次还是去海边钓啊！下期视频再见。